经对当前疫情防控形势进一步综合研判，市疫情防控工作指挥部研究决定，从11月28日，也就是明天开始，在严格落实各项疫情防控措施的前提下，逐步有序恢复铁路、民航和公交车、出租车等城市公共交通。目前相关工作正在抓紧进行，逐步有序恢复低风险区与群众生活息息相关的商超、市场、药店、餐厅、加油站、银行等营业场所生产经营活动。